宜宾烧烤那个奇葩说烤臭豆腐非常臭，闻起来不臭。你要拿菜呀？给我们点嘛。你做嘛？说那点儿吧，我走门口那个臭豆腐一份儿，生牛肉一份儿，包浆豆腐一份儿，黄喉一份儿，牛半庄一份儿，鼻筋一份儿，用小的肉串一样一份儿，黄粑来一份儿，宽粉来一份儿，红辣椒一份儿，差不多了嘛。那家店其实都是宜宾烧烤，我看它烤豆腐有好臭。我再拿两个那个中锅筋，宜宾的朋友说一定要喝那个。臭豆腐端起来，我闻到起好臭，我的天呐！臭豆腐，他们那个是闻起臭，吃起来一点都不臭。他那个炒炒好像不是这二根，他那个炒炒是啥子？鱼香是不是？这个炒炒是啥子？不像折耳根啊。他说那个是折耳根，但是那种绿色的折耳根我还是没有吃到过。那烧烤刚才我们要去看他们烤，发现他们还是在用油炸，所以说那个串有可能是油炸的。我们来试下味道怎么样？牛油带着牛肉。还是香，宜宾烧烤当中的花生蒜，香还是要香，但是我确实吃不到啥子炭火味儿。宜宾特色生牛肉，本来长那个芥末，后面提个原木，口感非常的嫩，打卡。再来一口生牛肉，蘸上芥末，多蘸点儿，那口会不会上头？哦，非常上头啊！那个爸爸说是14天吧。宜宾朋友说那个是宜宾的特色，但是我看产地好像是广东茂名市，那个倒出来是那种颗粒的，你猜那个是啥子？喝一口，滑滑嫩嫩的，好喝。在这花生素里面加点辣椒，这个牛肉串，干香干香的，但是我觉得有点太干了，这是小肥肠哈，肥肠。Hello， 今天没戴眼镜啊。这个黄喉你看，黄喉刚刚烤了上来，再吃一半。黄喉非常的水润，它不像之前烤的那么干。好像那种红椒我在其他地方真的没有看到过烧烤。那红椒烤起比炒起真的还好吃。这个东西来自于台湾吗？对。还有这个猪鼻筋。那个猪鼻筋也是非常的好吃，它都没那么干，水水润润的，很好吃。生牛肉多裹一个。牛肉配上红椒，这是红椒肉丝。小牛肉串，这是那扒一扒撸起来好吃。宽粉啊，宽粉没啥子盐在上面。这种小串的应该是粑粑烧，是个鸡脚，但是他们鸡脚没有剪指甲，还做个美甲。最后来吃一片这个黄粑，可能很多都不晓得这个是啥东西吧？染上糯米做的吧？那黄粑蘸那个花生碎，好香。这个是最后一个菜，包浆豆腐。我们豆腐好多种哦，又有臭豆腐，又有包浆豆腐。他那天问我说我们臭豆腐臭不臭？我说有点臭。那包浆豆腐臭不臭？包浆豆腐不臭，包浆豆腐也吸味，它完全吸进了所有的那种味道。推荐那个包浆豆腐，一咬就破了。虽然有部分是淡的，但是还是吃的很嫩。外面好甜呢，这是我们的做的。260。说宜宾本地人都说宜宾烧烤比较贵，但是我们家吃下来那么多东西260，我也觉得还好。宜宾烧烤其实非常有特色，包浆豆腐、猪鼻筋，其实我还想吃。整体的体验还是很满意，唯一不满意的就是它不是纯炭火的，我觉得那个有必要告知一下。